你是不是也像我一样，冬天手脚冰凉呢？每周我都会给自己炖上2次这个七彩菌菇鸡汤，汤鲜味美，暖心又暖胃。半只鸡清洗干净，用清水浸泡半个小时，去除血腥味。准备1包什么都配齐的菌菇包，洗干净，温水泡5分钟。将泡好的鸡放入砂锅，放上泡好的菌菇，加上没过肉的水，加上2片姜片，小火慢炖1个半小时。加上菌菇自带的红枣、枸杞，放上少许的盐调味，撒上葱花、香菜，汤鲜味美，营养又健康。生活再忙碌也要爱自己，喜欢的可以动手试做一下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